孤岛，没有任何东西。我们再去别地方看看。没完错。请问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擎天大柱，噔噔噔噔，这什么啊？为什么要给我这么大的墙呢？什么意思？这是要叫我干嘛？难不成这什么地方啊？这是写的，是二 D 吧？我要直接用水上去。上面有僵尸在等我，没事。这俩鸡掰，呼呼！为什么一开始就？为什么我要挖矿可以到那么远的地方？这好像不太对，这不是我要挖的矿，你知道吗？这里不是我要挖的地方啊，这里是高山地形。等一下，还有拿铁剑的嘞，白痴哦！我干你娘！超痛！我靠，你这铁剑是这样附魔了？别！滚开啦！干大堆，连骷髅都要来，这是谁啊？好的，已经拍了哦。我们先，好像不太对，等一下。
干什么东西？妈的，我在那边。小心啊，小心啊！我这边其实我没有带床，所以我不知道这里会多刺激哦。我挖个矿可以那么困，是不是？好吧，那我也认。好，我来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什么好挖的地方哈。我们没有那个羊毛啊，没有床，我忘记带了，我就忘记带床，我还真没想到床。哎、有人射我是不是？哎呦喂！来打我啊！来，白痴！你们自己去争吵啦啊！再见。自己要做，自己要争斗就斗吼，不干我的事吼。吼，我跟你们无冤无仇的啊，没有必要跟你们这边玩游戏啊。小孩子戏自己这边，操你妈的死哭了来！哎，来，你可以滚开吗？滚开一件很简单的事。哇，滚！一起下去吧，你们！再见！妈的，我配一个穿金装带，拿铁剑的僵尸砍，靠腰一次卡我都快没米了，好吧？我只是挖个煤炭有这么困难？拜拜。不是啊，轮是你啊。原来这边是一个大洞窟，我真不知道。干！你他妈那个死骷髅，不要乱！靠背。母鸡过来，来。哈！傻逼！干死我啦！你这也要来参与？妈的，你也要来参与是不是？真是超烦。你，你卡好呗。